当年这本书的名字一公布，很多朋友都说：“大哥，这个书名说的就是你。”后来我不断收到很多认识的、不认识的朋友发来的信息，跟我分享他们读完这些故事的感受，我很开心。在写这本书的时候，我只有一个原则，就是真诚。我希望读者看到一个真实的我。一路走来，我知道很多人喜欢我，也有很多人讨厌我。有时候看到那些断章取义的报道，我的同事朋友们会很生气，他们会来跟我说：“明明事实不是这样，为什么他们要这么写？大哥，你为什么不解释？”我会跟大家说，真的不用每一次都去解释。如果我真的做错了，解释也没有用。如果我没有做错的，又何必去解释呢？其实我也是慢慢才看开的。因为经历的风浪太多太多了，就算做不到完美，我起码努力做到真实，做到问心无愧，这就够了。再说，已经有这么多人喜欢我，承受一些误解和偏见，又算什么呢？唉，放心吧，有你们的陪伴，我永远不老。